台南的市场果汁西市场整修完成了，嘛彰显这上水的果汁市场。也毋过有店家伫入口的所在，放倒啊在泡茶，附近购卖这本色。市场厨师表示讲，店家无了解讲，伫果汁内底哦，袂当用加水、下水来泡茶，嘛已经提醒店家咯，卖来加强维护。民众迄落来，真顶爱西市场果汁入口处的入面，无受到既然出现有家己设置的茶倒啊，下骹甚至佫有加水桶，意思是摊商趁着休困的时阵来装饰。若加水桶放伫公共所在，迄就较袂使安尼。伊昨来我有甲讲啦，我讲啊，人讲你点记讲你伫遐泡茶啊，讲啊，咱都忙啊，咱都忙伫遐泡咧，迄也无啥啦。啊，其实拢差不多几分钟啊尔啦，毋是讲足久的问题啦。其他的摊商是出面帮伊讲话，不过果汁出现明火设备，确实是互人带一个。事实上，位于中西区的西市场，到入面超过2亿修复完成，将伊是重现日本时代的大菜市，真华丽的建筑外貌。但是目前煞无法度互所有的摊商甲进驻，甚至近期果一边啊，佫加了一大堆粪扫，实在无符合台南4八印象。市场处紧急派人来整理。感觉很不好啊！这个卫生给人家讲说，台南市为什么这样？对此，台南市市场处是回应，因为部分摊商无顾及营业的经验，才会出现家己放茶倒的状况。那因为刚进驻的摊商对于古迹市场相关的一个法规还有维护特别是不能生明火的这些相关的项目不是很明了。那未来我们会加强所有摊商在古迹市场经营的一个教育。台南市的西市场是日本时代所起的，已经有100年的历史。整修了后，市场用叫做上水的果汁市场。以后小市场处嘛会加强摊商果汁经营的教育，甲果汁来并存，恢复过去保证的经济员工。记者郑云台报道。